县政府现在他们虽然说这个暂时不发这个执照是吧，两个月可能马上到了，那后面他们有什么行动哈，那这个我想这个很重要。那当然这个我们说要叫农委会把这个农业什么条例哈这个改变，那你们有没有什么做法，有没有找比如说陈欧博啊这些来谈一谈这个事情，我觉得这个很值得我们去抢救好的这种活动了哈。因为我天天在外面走，看农地上不断的冒出那种小房子来哈，那个狗屋啊，那我就每一次看到我就很心疼。我们宜兰县本来好山好水啊，现在会变成这个样子。当然这前面可能政府也要负一点责任了，对不对？因为早期的话我想还没有这么厉害，大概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大概把这个放宽了，是不是把这个几个地方几个县市啊几个乡镇都放成可以盖民宿啊什么这些，是不是？我想这个都是一个问题哈。那现在这个问题除了说把我们的农地整个毁坏以外，我觉得这个整个环境也受到破坏哈。另外就是把宜兰的这种农地房地产炒得很厉害啊，炒得太厉害，这个是我觉得会对所谓的这个居住正义啊什么会有很大的影响。那希望能够我们的利用我们这个你们这个组织啊，好好的把它呼吁一下，让社会重视这个问题啊，那看怎么样来阻止。其实我们去投诉过县长的信箱，也跟农业处的处长有过很多次的讨论，就包括说他们应该要如何去为这个农舍把关。其实他们有一些想法啦，有一些想法。那其实最重要的是他们需要民意的支持。那我们的民意代表的态度呢？像立法委员，我们现在就有两三个嘛，对不对？是要去听他们。这里有三个还是两个？对不对？其实中央这个办法很重要。根本不改的话，你县政府好像也没力量。但是中央那边其实还比较困难，因为中央会牵涉到全国的民意。那宜兰县政府只要宜兰县的人民团结，我们就可以让宜兰县有作为。那中央那边呢，其实他们都很怕说绿的提蓝的就打，蓝的提绿的就打，因为他们认为舆论还不到一个成熟的时候。所以其实最重要的是做一些社会的基础运动，让更多人关注这件事，让那个舆论的声音大起来之后，他们就会随着主流走。一般民众会觉得我能做什么，您会给他什么建议？通常就是持续的去跟周边的人讨论这件事情，然后我们现在有一个联署嘛，那你的亲朋好友如果可以加入这个联署，或者是知道这件事情的严重性，其实这个都是一个很好的社会推广，个人就可以做。